这次我把这个小飞机改装成数字高清图传的，体验一下室内高清 FPV 飞行是什么感觉。改装用到的套件就是这个蜗牛迷你数字图传和贝塔 FPV 75毫米的小穿越机。之前蜗牛有这么一个图传，但是装不进去，这次我搞了个小的，供电只需要 3.1 到5伏 ，ES 小飞机也能用。先把它拿出来看看都有什么东西，一张说明书和之前图传使用方法类似，图传的主体。这看起来好像是被摘了壳的感觉，一包螺丝螺柱，一个数据线和一个数位天线，它确实比之前的小很多，以前这个是 26.8 克，这个迷你的只有 8.6 克，这样对比一下可以看出来板子体积也是小了，并不是把以前的图传扒了壳拿出来卖，侧面数据口也是缩小了。好了，我开始改装，先把飞机拆开，把原装的模拟图传拆下来，把摄像头拆下来，这样就拆完了，拿出新的图传，它的贴纸标了排线定义，焊盘这儿也标了定义。背面有这么一个芯片，也是整个图传最大最重的一部分。图传宽度30毫米，长度也是30毫米左右。摄像头宽度14毫米，也是这样裸露着，很小。我研究下接线，也一样 RX、TX 交叉焊接到飞控，取5伏供电。这个飞控我接到了 UART1 上，所以地面站把 UART1 的 MSP 打开，这个是对频按键，它和眼镜都按一下就可以对频了。如果对不上，就把固件升级一下。眼镜开机，插上电池。绿灯常亮，现在可以看到飞机传来的画面了，这比模拟真的清楚很多。不过我试了一会儿，发现这个芯片超烫，手按几秒钟就烫得受不了了，所以建议大家上电以后赶紧起飞进行散热。然后我把飞机装回去，这个原装的支架装不下这个摄像头，所以我干脆就不套进去，直接用支架把摄像头顶在这里，图传天线从尾部穿过去，这样摆到机壳上。但是这个电线会露着一些，毕竟这不是专用的机壳，改装的不是很完美。贝塔 FPV 也有这个图传专用的壳，以后我再装。好了，飞机装好了，这就很小了，完全可以在室内飞行。现在是冬天，正好室内娱乐玩，我们出发去体验一把。我大清早找了个没人的商场，飞起来了，先飞慢点，看看近处的海报，流浪地球。大家过年看了没？这比模拟图传清楚多了，飞起来爽很多。拐弯，经过这个柱子的时候，发现会忽明忽暗，就是随着光线这样进行变化。正好这儿有个通道没开灯，飞进去看下夜视效果怎么样。这进到里面基本上看不见东西了，不过信号好像还行。延迟基本没有升高，但码率可以看到降下来了。还是飞出来吧。再看看这些娃娃机，比模拟清楚很多，这个确实没得说。这就是数字图传最大的一个优势。蜗牛有个特点，就是有这个专门给小机设计的图传，就是很轻小、轻量化这种。这里我知道大家依然肯定会问，它支持大疆眼镜吗？答案是不支持的。只能蜗牛眼镜用。虽然这是室内小飞机，但还是建议大家找个没人的地方玩，别撞到人，也别撞到公共财物，安安全全的飞行。好了，你觉得这个小图传和这个小飞机怎么样呢？欢迎评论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